期末啊，怎么重点？不但在本书上，这个期末怎么重点就有这本书。大家也不用看目录啦，我直接说说考哪几页就行了。大家也别看目录了，我直接说说考哪几本就行了。像语题库嘛，题目50道，考试抽25道，好不好？35876道。抽2道，那大家就按重点去复习。病人会按重点生病吗？老师，那能不能划非重点啊？可以。2 hours later， 你说啊，期末如果我出难的题，这帮大学生容易挂科；如果出简单的，我又感觉便宜他们了。别人学生都昧着良心给你教评打满分了，你就不能给他们个及格吗？人情是往来的呀，说简单点。那我这样，本门课程任课老师叫什么名字？10分，这个是送分题了吧？哎，你这是送命题吧？现在有几个大学生记得到老师名字的？你记得到吗？原来上你课都算给你面子喽。那咋办啊？不教你了，你把前面小题单在后面大题贴干里，再把大题单藏在前面小题里。好，怪不得学生给你取外号叫老师啊！哎，早就改口了，现在叫老公。